一题我们要算。25°C 40克的水最多溶解10克，60度的时候放20克，请问你浓度多少？老师上课有教过，只要题目有提示你饱和浓度，只要题目有告诉你溶解度，100克最多溶几克，计算前或计算后都要检查，最好在计算前检查，检查会不会全溶，因为你算浓度是算有溶解的，不是算那个没溶解的。所以要检查有没有全溶。40克的水最多溶10克，表示20克的水最多溶5克，就表示60克的水最多溶15克。60克最多溶15克。那我60克的水最多溶15克，结果你给我20克的水会不会全溶？不会。不会全溶。因此你算浓度的时候就不可以用20算。你只能用15算。所以我们的列式，根据我们的列式，分母放的是糖水，分子放的是糖，糖在糖水的比例，我们有两种写法，两种写法，第一种是这样写，这一题的这样写，啊，我有60克的水，溶了15克的糖，所以呢，我们就60加15，同学最容易犯的错就是这个15把它写成20，因为他跟我说给20是错的。因为它没有全溶，或者你就不要管，因为反正是饱和，你就用前面写的40克的水加10克，这样算答案也是一样的，答案也是一样的。好，所以算出来 20%， 答案选 C。 有人有问题了吗？有人有问题了吗？没有，下一个换你们算。20°C、30°C 溶解度告诉你，本来放4公克，对吧？重点是，你不管30°C 的时候能不能全溶，重点是你降到20度的时候还有没有全溶，那有溶多少，然后才带进去算你的溶解度，所以算你的百分浓度，啊，应该多少？请你现在底下写。我待会找人上来问，我待会找人上来告诉我答案。请你现在练习，不会的找同学问，不会的找同学问。你的30度的加4公克能不能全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降到20度的时候，它有没有全溶。那能够溶多少？然后用那个去算浓度。待会张开明上来，曾远兵上来，再找一个那个谁颜如喜上来，颜如上来，张开明上来，来，张开明、颜如喜，还有刚刚讲的谁？刚刚讲的谁？这边谁？这边站。
哇，你好棒！我是刚刚跑过一场，但是小门槛，但是小门槛，对，然后呢？对，然后刚刚可以，哎，约了二十，前面这些根本得不到这个东西啊，你从前面这些根本得不到这个东西啊，你怎么写？我说过了，题目有提示溶解度，计算前或计算后要检查，检查它会不会全溶。我跟你讲了，30度的时候有没有全溶不重要，因为你降温降到几度？20度，要看的是20度有没有全溶。20度，100毫升溶30公克，100克的水溶30克。你现在呢，只有10毫升，就10公克，所以你只能溶几公克？溶3公克，所以你只能溶3公克。但题目给你几公克？题目给了4公克，所以没有全溶。有的题目会问你会析出多少公克，给了原来装4公克，现在只能溶3公克，所以会析出1公克。有人问你会问你析出多少，所以不能全溶。因此列式的时候就要这样子列，底下放糖水，上面放糖，那么你的糖只溶解了3公克，你的水有10公克，所以就10+3分之3。你也可以写100+30分之30，答案一样。所以13分之300，23.07，大约就23。答案选 B。请问有人有问题了吗？
请问有人有问题了吗？没有，没有的话就换你们写，这样练习。